斗罗大陆双神战第一集完全印证了那句话，期望多大失望就有多大。整集看下来，虽然能明显感觉画质特效已经很下功夫，但剧情编排、人物对话、打戏以及配乐等多方面，说的轻点是差点意思，说的重点是稀碎。从动画刚开始就东一脚西一脚的介绍各方情况，节奏把控一塌糊涂，每处场景都是浅尝辄止，刚产生点看的兴趣立马就切换镜头，就这么反复的折磨观众。而唐三与千仞雪大战，两个神之竟然主要镜头都是在喊口号，一点也不激烈，更别说震撼了。除了个别镜头还可以，简直食之无味。后面嘉陵关大战也是一堆的封号斗罗打斗，看得一点也不爽。最吸引人的也就是小舞那一脚，当然这和然没啥关系，其他地方都跟回合制游戏一样，一人一招轮番展示，不是在狂虐小兵，就是在过家家，再配上那拉胯的配乐，和热血没什么关系。之前铺天盖地的宣传，结果就做成这个鬼样子，可能评价有些过分，但毕竟这是玄机出品。再看看同行，斗破虽然最近被骂得挺惨，但人家三年之约的质量也是巅峰存在。若感觉三年之约比较远，那就看看最近的完美世界以及不良人，哪个像斗罗一样，就基本找不到一点吹嘘的地方，每个地方都差点意思，可能单独拿出来还不错，但凑到了一块，产生的化学反应，相信官方也看到了。斗罗大陆动画大结局一共三集，第一集就这个水平，若后面两集也和第一集差不多，只能说太伤粉丝的心了。今天暂时说到这，我们下期再见。